诊所执行巡逻勤务时，行经高一三四线青山巷青山社区前300公尺处，因不敌连日豪雨，发现路面有坍塌之情形。因青山段属于纳马下区达卡努阿里与嘉义县阿里山乡主要联系道路，即主动将该路段前后放置交通锥及拉封锁线警示，以避免来往人车因而受困。目前双向管制通行。六龟分局在此呼吁，目前疫情严峻，加上近日天候状况不佳，亦有强降雨发生，山区慎防坍方树倒落石等，请民众非必要勿行经该路段改道行驶，行驶山区应注意本身之安全。